我屌你老母个丑花系，唔好以为净系得台湾省、香港有中山园啊！呢一片水池嘅地方，前老 man 叫笋中山，唐字叫做中山园。可惜嘅抢用北平共匪嘅汉语拼音叫中山 garden， 笋中山，中山园。三隻海豚雕像摆捻正喺个水池中间，笋中山，中山园。走落去装客先，有几隻乌鸡个和，唔捻怪得国国声咁捻吵啦。跟住行上去呢，天下为公，世界大同，有果斗大炮，有孙若仙嘅雕像，梅花鹿嘅雕像为捻住左右。呢个公园系梅林基金会穆勒尼提马哈杰批散花咗400万匹搞出嚟嘅。呢个中山园周围好捻多乌鸡。中华民族伟人孙中山立像，吊那马老子批捻过佢老母个臭花系。周围仲有孙日仙呢刀大炮友嘅毛笔字。满堂花醉3000盒，一剑伤寒40周。大道至行入，天下为公，选贤与能，刚顺修睦。故人不独亲其亲，不独子其子，使老有所终，壮有所用，幼有所长，敬寡孤独废疾者皆有所养。男有分，女有归，火乌其气于地也，不必从于己；力乌其不出于身也，不必为己。是故谋闭而不兴，道是乱策而不作，故外户而不闭，是为大同。世界潮流浩浩荡荡，顺之则昌，逆之则亡。大道之行，天下为公，人来进化，世界大同。这个孙大炮的雕像是在中华民国93年3月21日礼拜日搞的。这个花园入面大把乌鸡，等老子捉返几只来补身先。这个就是我们泰国东部春茂里富博多耶中山园的全景。